跟老师、各位编员，大家早。是我针对天文师德都市的风水、市政师傅的改革，以及咱全民的栽培，咱联合理事长的邀请，会当伫采取这个工作来甲咱结缘，感到非常的荣幸。那么，在这个课题内底是我想要甲咱报告，就是有关于一贯的伊的内涵。甲信仰的好处是啥物呢？那么在座各位虽然伫这个讲座来听咱这个录音带流传去外口流传外口。那么伫这外口内底对咱一贯的这了解，可能无咱遐尔做遐尔好啦那么因此，伫那里伫咱这个讲座的报告以外，为咱家己内涵知影。来介绍一寡互社会人士知影，所以我要报告的课题就是信仰一贯道有内涵甲好处是啥物事。那么各位一贯道到目前为止也都是互人感觉充满了神秘色彩的一个宗教信仰，非常神秘真神秘。感觉讲这个宗教到底是咧创啥？伊传的是啥物物件？伊做的是啥物工作？感觉奇怪咧，有当时还佫做用诚心邀请人去看，有当时还佫无互知影咧。所以，对社会人对各位有看到电视的人应该会感觉这一贯道我感觉上神奇。但是，一贯道互人会感觉历史以来几个10年来，咱对民间的误解，甲政府的改进，这段真辛苦的路程咱大家拢行过。这是一贯道，互人批评，互人指教。上好听讲压两道，上歹听讲吞三顿口咧拜。这是一贯道伫民间人误解诚深的所在。但是各位，伫咱的政府，伫咱的民情，伫咱的风俗，是绝对无用阮讲贴身裸体来交代，这无可能。尤其一贯道的道亲。真容易去渡人就是讲带你的亲情朋友，带你的爸爸妈妈来就道。咱嘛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做妈妈绝对无讲头壳歹去带查某仔来遮贴身裸体拜拜。这是上帝会当有咱的证明讲，一贯道会通讲咱贴身裸体咧拜原因就是因为咱咧传三宝传下的过程内底，袂使互看。袂用咧互知影，所以人亲外口就甲咱风声，为啥物袂当看？其实在历代以来传法拢是秘密的，传话是秘传的，这是为家来。那么咱这个道有咱的根源，拢是为大陆千辛万苦，从咱师尊师母带着过来台湾办道，来传道，所以。就沾染就是讲大陆甲咱台湾的这个色彩，所以政府甲咱定期评估的时间。不过针对这个课咱一贯的内底讲这课，就针对这个课也袂歹，安那袂歹讲因何结合，因为久报纸就甲咱宣传，迄种唔免开广告去的，但是。对嘛久就甲咱报讲这一贯道我用了解一班拢还几落万呢？即回咱保公建筑落成敢若牵一班就要30几万呢，甲咱牵几落工拢免钱，看咱历年来我趁偌济，你甲想看嘛？甲咱趁这广告费趁不少。所以咱伫咧传道，咱伫幕后非常的辛苦，伫咧做，目前有政府嘛，因为伊请者去传报纸咱伫咧传道，咱伫幕后非常的辛苦，伫咧做，目前有政府嘛，因为伊请者去传报纸咱嘛食出名。虽然大家一直半解讲这是一贯道，是压两道，是车身路迄个办，迄拢无红，迄甲咱的修行拢无关系。咱嘛是照常为20-30年以来修行修到遮尔好，对社会嘛是热烈伫咧贡献咱就因为报纸刊，因为人批评，因为人讲，大家无了解，咱就无做，无啦。咱同款足认真伫咧做，
这是咱爱认识的讲，一贯道伊哪有这么多人要信仰？一贯道伫这个社会扮演的角色，哪有遐多人认同？哦，那一般社会讲信徒哪会遐多？只要拢是一贯道有内涵、有好处，大家才都信。这个叫做各位道亲咱要知影吼，咱一贯道以民国76年。就讲用政府立案了后，那么咱就以无后行向无前。过去哦，若讲食菜，若讲修行，爱讲较细声淡薄。咱若去无数习惯的所在食饭，啊，若要当买一饭买一菜，啊讲啊你哪安尼食？无啦，我食菜啊，我食菜无啥共款，食菜啊较细，我食菜较大，你知？哦，啊，即摆咱讲食菜。啊，较早人去做兵，还是去创啥？去倒位参加活动，讲你信啥？无啦，我都信佛教。啊，上古早讲我都信道教，因为咱古早伫咱理事长经过上前人代表啊，伊甲咱有参加道教会，所以上古早咱是道教。哦，也未改进以前，咱就挖过一站道教。所以后人讲咱是佛教，咱讲是道教，其实在拢毋是，咱嘛做一贯道。啊，咱怎啊为无情行向无后，行向无情，就向头前来推演，所以才有今仔日这个工作。希望讲透过这个龙眼大，希望透过咱这个工作，互咱的社会人士知影咱一贯道是啥物物件。但是在座各位你一定要会记哦，要互社会肯定咱一贯道，要互社会知影咱一贯道的好处哦。上简单的一条路，上简单的一个速度，就是讲咱家己家己做好。咱家己家己修啊好，咱家己甲厝边做条，安尼甲斗啊好来安尼吼，安尼就一贯道咧推动就紧啦。各位工作的人，各位恁有看录影带的人拢同款吼，可能你的厝边做条，拢有一贯道的地主，有一贯道的道亲。啊，你若听到道亲，看到道亲讲，哎哟，这个人都袂歹，有影人信呢吼，修养袂歹。啊，你若一当家毋甲人做到，烧麻冤家面罪吼。就讲啊，我看迄道吼，你讲什么一贯吼，一贯道吼，我看也是差不多啦，无偌济啦。但我也办餐厅啦，人我无信，逐项也无咧创啥，也无咧食菜吼，我修养也无比伊较差。所以这个啊，可能是个误解，吼，因为都是真宗教，都是真知性的，毋过个人的修养吼，也佫有差别。所以我希望咯，咱的道亲拢在做。一定爱安啊，家己本身修啊好，啊再甲厝边做条吼，啊下来，安尼这个道啊，才有法度以咱以无后行向无情的这个当下，人才会甲咱成立。所以咱三宝团法内底，咱讲这个合同安尼好啊，这个合同好起来，或者圆满嘛，或者有家中合适，咱安尼嘛合适啦。不过咱这个合适是安那，伊个圆融包容。咱若袂晓圆融甲包容，我这一贯道，你安那向无后向无情，以无后向无情去推动，这是足要紧的。所以咱今仔出门，咱来谨记在心。尤其咱若穿这恤衫吼，足新式的，足奇怪，人会拢甲你问讲，啊你是保险公司的咯？啊你是毋是保险公司的？讲我毋是咧，我讲做上天的保险公司啦。上天的保险公司你知，因为咱求道有啥物好处？求道的好处就是讲，会超生了死的道在下来嘛，这咱大家拢知啊。会互咱内心灵的内在得到解脱，会互咱这个身躯的本性完成灵魂解脱，或者超生了死。啊，会互咱的这个在生的在接在咱，会当透过咱的信仰，咱的精神老母娘，咱的本尊美着着，咱的真着咱有敬仰的神，甲咱庇佑，甲咱化解。啊，透过安尼，咱若无做好，哇，啊就麻烦啦。所以这个咱民间唔知影，啊，咱大家爱来推动，对咱家己做好上要紧。所以对于民间的误解也好，政府的改进也好，这几年来，咱大家拢对于预律做。那个有一点就是讲，咱过去时啊，过去拢是律律经文啊，律律经文就是讲点点啊来做。过去咱啊有去鼓励伊，有去养老伊。有去社会公益团队，咱若去捐钱，嘛毋敢写一贯道呢。安怎你知影无？
因惊抓啦，我嘛唔敢啊。这时我嘛唔敢，我嘛写我的名，写公司的名，我嘛唔敢写一贯道单修炼，大家好打，怎么写安尼良心就来抓去啦。但是政府改变了，咱社会整定，所以咱就公开来活动啊，公开活动做了足济工课，所以在座各位，咱诚心的坚持啊，咱要伫社会做公益事业，一定要办一个一贯道总会，一贯道总会。代表我们的团体，代表我们的道，代表咱的道，代表咱的团队，安尼才合作真正立经群啊，依据个啥，甲合作整体性的观念，整体性的推动，那么才会当得到社会的认同。这是就伊再来做开头，但是各位唔通袂记得讲，这是咱的尊贤，是咱的尊民代表啊，非常的辛苦。从咱师尊师母的代表，为代表依据个来台湾办道，非常的辛酸苦涩，费肝换来结晶，咱来来珍惜。安怎来珍惜呢？咱若无珍惜，社会人无甲咱认同，咱的家庭无甲咱认同，咱的修道无人甲咱认同，各位，安尼做修这道啊，毋是一贯道。或者咱台语讲啊，做高缺道啦，高缺道恁知无？修甲高缺，也无亲情，也无朋友，也无厝边，也无隔壁，50、60亲情，80、90岁拢无啊，剩咱家一个安尼的时阵那这就很麻烦了，就真麻烦。咱一贯都是一个真宽容、真包容的宗教信仰，希望讲咱按家来延伸对咱师尊师母的代表。延伸着咱前贤的辛苦的迄个结晶，安尼咱向社会来讲，咱一贯都是好，人会肯定；咱向社会来讲，咱一贯都是赞的，人会甲咱认同。那么安家咱好好来珍惜，这是最要紧。那么再来就是讲，虽然咱是公开，虽然咱是已经伫社会有淡薄这个或者名望啦，尤其最近咱的道场一直听到咱政府的首长、种种来甲咱活动哇，感觉名声真好。不过社会人士对一贯道的宗旨、甲伊的活动内容、甲伊传达的内涵，也是一知半解。真侪学者你甲讲一贯道，真侪学者你甲讲一贯道，就讲一贯道听说过，捌听过，伊是咧创啥？有当时咱嘛才临时向阳说唔知你安怎甲伊讲咧，讲一贯道是安怎？向阳你甲讲就讲一贯道是安怎照咱一贯道的宗旨安尼甲伊念互伊听，正听道无心灵，讲修无，念了后听伊讲怪怪你来修啊遮尔后头机械化科技化，其实在希望讲今仔日借这个机会。做这个感召，做这个录影，会当咱来讲咱一贯道的内涵是啥？讲咱一贯道对社会活动的经营是啥？讲咱一贯道伊伫咧传发的过程又是啥？那么师兄就要来甲咱讲的讲一贯道的名称，一贯道名称按倒来，一贯道名称按2条线索来，两条线索。对文化传承来讲，文化传承来讲的话，必须按孔子甲颜回颜夫子这个对话来。有一天孔夫子叫颜渊来伊讲这个我道一以贯之这句话伫四书真出名时常互咱一贯道弟子提起要讲的讲一贯道就是我道一以贯之，但是。这个是个文化传承是对的，如果你传下的传承内底伊要淡薄缺失。缺失的所在就是讲，这几千年来，毋是一贯道一直传来，是伫16代祖才传来，这是伫文化传承上是对的，传法的传承上还是有缺失。所以有一间一个树枝专门做政府办的这个讲座拄着王邦雄教授。他每一次伊就讲，
伊讲足奇怪，一贯道地主来甲我研究数据这个条目啊，就提讲我都一路关注这个题目来问我，啊无就问讲表面道实事可以安怎讲？伊讲足奇怪，这一贯道的这个信徒地主太人安尼，这就是咱对这句话啊有一滴关照。啊，这句话是不是成立？可以，如我后啊拄则有报过啊，讲这传承上或者啥，传承上或者。文化传承是合理的，但是传法上应该按个深入去了解，安尼才有去真正了解。那么这一贯道为倒位啊来，为倒位啊传承，就是为15大祖清末明初咱的这个民国初年甲清朝元年中间，咱的15大祖杨结义咱一贯道传承内底有15大祖，15大祖师王甲义，目前伫学界学界，对咱师尊师母无印象，因为咱师尊师母无地作，没有著作书本啊，没有书本经典流逝。有做地作近代有关咱一贯道的政策啊，就是15大祖师王甲义。其中有注理所合解，历年夜历历年的历，还有一贯探源谈经录，都是48份，这种种这典籍和学界真认同。所以目前有研究宗教的学者，那讲王结义讲历史和解是比这个，伊讲一贯道有真多理论会带伫这个所在。徛的条卡啦，国语讲叫做站得住脚。那么伫一贯探源内底有讲一句话，讲吴太洪三结一贯。吴太皇三奇一贯，所以名这一贯道，它是在传道。那么这吴太皇三结一贯又是什么意思？吴太皇三结一贯，才会当展现着咱佛堂的设备。咱的佛堂设备对吧？咱的武灯或者武极灯，咱的迄边对花灯或者啥，或者太极灯，对不？咱的这边这花灯或者抢天的灯，其实咱唔是在抢劫或者皇劫，皇旗是皇帝的皇才对如果您以前有讲抢劫，都是讲唔对的，要改进，要改进。那么吴太皇三劫就是武劫、太劫、皇劫，甲伊串做一会，或者一贯。就是讲，咱这个道是安怎来？为天、为无界里天一路来到人世间呢？这个一条金线贯穿来，安怎做一贯道？按这来理解，咱传法的过程就无瑕疵啊，就无弊病啊。安尼社会咱要到社会人士知影，尤其咱在座有看到录影带的人，要了解一贯道，一定要为这个所在如此。来了解伊的精神甲内涵上，咱无极就是讲无极理天，无极理天，即讲无形无相无声无草所在。气天就是讲咱看会到这个看会到这气象界，看会到这个咱要包括星球这拢是。皇极就是咱这个所在，地球的地方宋朝理学家就把这个所在讲做皇极、皇极，皇极就是有形有相。那么为武极、太极、皇极，会当来做成讲三极一贯，来理天、气天、象天，安尼串联起来，
就是讲咱的本性来自李天无极，来到经过到祭天，来到这个人世间的历史去。如果会当经过一贯道的名师传法，这个三宝了后，就这个方式来修持，会当会当反其入理，反其甲这个气病啊，把咱这个所感染着气质这款物件拢甲伊去除掉，咱的本性同款会当归本为或者理天的世界，这是按照来做解释。那么由办道的理想来讲，咱是要做天人合一，五太皇三极一贯啊，讲起来就是要做天人合一。那么这个天人合一啊，是安怎讲？如果咱各位若有思考有想，咱即摆办道的精神啊，你甲伊了解，咱甲伊写来就知影吼。这边属天的部分，这边属人的部分，各位有注意到无？一边是天，一边是人。按咱呢，六太皇三极，无极理天，咱的信仰就是咱中尊有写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赞。对不？咱来，尤其来这个心理讲堂啊，我们都可以看到我们老母的全名啊，老母的全名、全含名就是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赞。这就是咱一讲道咧讲的老母，伊含义伫遮。所以对无极开始这明明上帝安尼咱感情或者老母。或者老母啊，我拢定来安尼解释，各位可能捌听过。因为中国人对这个庙非常的这个敬重。就咱出世来讲，咱先到妈妈8到来10个月，咱到来8到来10个月，所以对妈妈拢特别较亲切。美国人是父权社会比较重所以因离婚啊种甲大汉甲细汉妈妈换骨落的安尼，所以因为上帝啊，做啥？因为上帝啊，做天父咱的上帝啊，做啥？老母是共的啦是共的所以真心切的代志真心切，所以他们的上帝叫天父我们的上帝叫老母其实在咱中国人有拜老母无？恁看，中国人有拜上帝无？有啦恁捌拜无？你是就长期了都拜，恁以前捌拜无？我讲以前捌拜无？唔捌啦，拜敢拜？安怎拜？拜天公，有人讲拜天公。其实在咱中国人拜上帝拜甲拢唔知黑白拜，黑白拜安怎拜你知无？因为咱过去咱中国社会是皇帝制度，你知无？皇帝制度就是讲天主。所以伫咧咱的数字内底讲，在牧业可以是上帝，会当拜上帝。你知影孔子以前是做大官，你知影伊对皇帝去拜上帝会当有影在牧业，民间袂当拜，民间拜要拜天公。安怎讲？因为咱的皇帝做啥？天主，天主拜上帝。你嘛捌变拜天地呢？你拜上帝，你嘛捌变拜天地呢？咱是天主的子民咱变天仙那个，咱变天仙天仙拜天公就对你对这理论是对合理的你慢慢等于思考，这是中国人来的所在
所以讲，对啊，老早咱就咧拜老母，老早咱就咧拜上帝，咱就是拜甲唔知，啊拜天公，对个，啊大家拢甲天公送做王大天公，麻烦你啦，迄是天天的主神嘛，啊那天天的主神吼，绝对是上帝，这一定的嘛。所以见到伊就是按这个信仰主神为老母开始，但老母开始以来，咱伫这个所在未是要叫什么人来带咱转去。就说讲啊，电视镜头前会给解决啊。咱伫人生，咱大家拢未是。啊，贪嗔痴爱啊，尤其即个文明社会啊，什么用是对咱啊？什么用是互咱简单呢？放不来。那你要安怎办？你要安怎离开？你要安怎种啊？你拢要透过看到思虑，爱透过修持的功夫，爱透过一段时间的锻炼，安尼你才有法度真正讲大家讲伫这个现代社会伫咧修行啊，内海甲那去挂目啊，去开业去调车，啊去。食足好，啊，毋过心地诚善良，修养修诚强，啊，修行修诚好，啊，对人嘛是安尼像古早和尚啊，古早个大佛禅师啊，你去度人就是共款。虽然咱是穿西装，插一个无剃头，无穿这个去戴个头安尼啊，啊，什么拢共款，什么心地拢共款，这就是一贯到行入人世间道道，啊，就完全咱多数就是你的负责。你多数就是你的，那么你就是主神的形式。那么今天你透过这个教头，咱来介绍讲伊的内涵是啥？为什么咱要用这尊？传统的佛家，你的佛像不是这尊，你的佛像是非常的庄严，跟咱普通佛教迄个佛像是正相反。但是咱呢，用这尊，这是不是咱选择的啊？不是咱一贯都来选择出来。人世间伫宋朝以后一段时间，就拢用这尊代表。啊，就是在就安尼一摆若讲到这个课程，一贯都去啥哩，就要咱们就多做这个佛像，不再代表。你就说，那用这个佛像来示现人世间，就是讲以后我的地主爱像我安尼来修。以后你做我的地主的人，你就爱像我安尼，像我安怎看我这尊像，你就知影我安怎修。你看释迦牟尼，你就知影你爱安怎修。头毛爱互鸟啊做修，爱苦修，爱无到三角，大家佢拢看现现。哦，爱怎样渐渐做，哦，爱修行，爱开悟，啊，咱每个人毋是哦，无头毛，哦，啊笑，啊你看伊领衫是毋是无钱，通买去买开布丢水去，啊，你洗衫袋连丢水也穿袂落安尼，毋是丢水的啦，这尊佛像吼，头啊无头毛的意思就是讲，咱伫现代这个社会，你修行同款爱无烦恼，爱修到什么程度？爱修到无烦恼。这古早人讲这头毛这三千烦恼丝啦。伊讲你看我无烦恼，你甲看。啊，你要做我的地主，哪会使烦恼？安答无？讲伊安知无？安尼我看请因遮主事的人去请一个剃头师傅来，等下拢爱剃头。我讲足奇怪，你知影吼？足奇怪吼！咱释迦迄个佛像无剃头，你知无？无剃分的。啊，因的地主拢剃头。啊，咱每个祖师无头毛，咱是个地主拢老海干啦。你们都能吃到一点头干，这奇怪。啊，其实佛像就是让我们开悟嘛，佛像就让咱开悟嘛，对不？啊，所以希望讲咱啊怎样？啊，过来，伫这个现代社会代志足多，哦，交国计较，这是一世人实在无30个人啦，实在无30个朋友，这是钟头哦，一世人若无出这个钟头哦，实在无30个朋友，今仔吼。一个月交新朋友交30-40个，一世人吼实在几个千的这个人数。你看，你们这样，咱弟弟甲人讲话嘛，一定爱笑。你讲你要修道，要出门，要甲人聚集，爱笑，爱满面笑容。啊，人要无烦恼，要有笑容啊，安怎？爱心香参禅。所以一贯道的地主修持的就是心香参禅。心香参禅还佫无够，你知无？
爱去安怎？爱去度量广大。伊讲你看我搭倒拢看会到，好，即啊去度去提车，心胸大，贪着度量大，哦，啊度量大爱去安怎？爱去会晓赢，有敲卡无？你看有敲卡无？有啦，那也没有，敲一卡票那也没有，那个可能敲一卡票都没有。哦，一卡敲卡，啊一卡团队，迄什么意思？你知无？天也爱收，赢也爱赢啦。唔通讲个无用啦，啊！你有注意无？迄敲卡迄寒佛珠，啊，佮摕布袋，你有看到无？摕佛珠什么意思？寒布袋什么意思？天爱收，钱也爱赚嘛。你听下，你知无？啊！咱一贯道地主，我嘛家己赚，家己食，啊，家己做，啊，员工了员工食，家己占有利啊。所以伫这个社会，一贯道之所以用肯定，就是咱拢牺牲奉献啦。这大社会，咱是咱直接讲。咱有钱家己食饭家己，啊去做别人的工课啊，哦，迄去斗做工课就是安尼嘛。啊，所以你甲看讲，伊即个咱的免疫力区的互相安尼一路来，互咱感觉到是啥？无烦恼，真笑容，心灵参德，度量广大，哦，人感觉真用，毋过刀嘛要收，钱嘛要赚，对无？对，甲咱现实即个咱做伊的地主，拢相像就对啦，完全相反，这也叫天人合一。你就做出来人世间实现，就是一个对科技对社会无代替，同款就这个社会伫咧走动，但是你的事业安怎经营拢无要紧，你安怎做拢无要紧，但是你都爱收，你才会当超生了事。所以咱足侪企业家嘛，哦，大家嘛，即大家拢知影，长荣航空的董事长张荣发典传师，你拢大家拢捌，但都足侪念袂完啦。哦，这是个代表性，企业家用南部政府的董事长，啊，姚伟民姚董事长嘛是咱的典传师啊，这种大企业啊，啊，因哪会肯牺牲奉献，就是伊对一贯道的内涵有了解，所以各位做出来，啊，就王师尊，咱讲或者老师，啊有如意菩萨，这是天的部分，啊，天的部分才交互人，交互咱师尊师母。哦，啊，各位，恁即摆就感觉奇怪，咱讲，啊，咱咧拜拜，咱会拜遐济，哦，咱有拜阴灵上帝，啊，有拜咱的华为师尊如意菩萨，有拜咱的师尊师母，有拜咱的祖祖祖先，这就是一贯道啊，对天、对人、对祖先尊敬的所在。那么安尼，咱按照天啊转向人，所以咱的师尊师母来传道。师尊师母一个人袂当传全世界，只互真人来代表来传道，互咱的典传师来代表来传道，这是天人合一啊！天人合一。那么按这个天人合一的理想，为武太极啊、武太皇三极一贯的理念来，对人来这人世间修办道，来这人世间磨练，来这是人世间得到了，会当透过咱祖师的心法。安啊，一个超生了死的门路，安登去无极里天，或者三极一贯。啊，这也是人世间吼理想带动世界人间净土的实现。但是各位，咱即摆啦，真正有法度，甲每个祖师的心法体下的话，那么咱也无烦恼啊，逐工笑笑笑，哦，心胸啊贪着啊，啊，道量啊足大的。啊，佮趁有钱，啊，佮有修行。你看这人世间占着都去对超生了事，我看大家拢大袂歹哦，当是安尼，对不？哦，这人世间老亲像咱每个祖师这个非常的理想，我看吼，大家拢大袂歹啦。哦，所以各位，这是人间净土的实现，是咱一贯道办道啊最大的内涵就对。这点也是咱各位爱知影的。那么。介绍这一贯道人生，甲内涵以外，就要甲咱报告的事情。就像一贯道虽然是对政府公开，伊的组织运作